老天奶，只要注意好这3个细节，这个臀线只踢一个准。练了几天，腿没粗，臀翘了一圈。第一个动作，从膝盖上方就套下去，它讲究要屈髋特别深，这个动作特别强调屈髋意识。你做好了，臀大肌特别撕裂，大腿前侧酸的都不对，大腿后侧有拉伸感是对的，找不到的多找找。第二个是上抬腿，其实很多姐妹都做过，要求你的胯要正对地面，它全程臀大肌受力特别精准。都知道无负重不翘臀，不负重肯定差点意思，所以一起负重练翘臀。第3个，这个交叉踢腿，练臀练髋都太好了，这个动作还练腘绳肌、直重膝超伸的心法，都是你们腿型不只需要加强的东西，也是上一个动作的强化。全程一定要注意，一定要收紧核心，不塌腰。塌腰的姐妹下去强化核心的练习。最后这个踢臀也是我最爱的动作，必练的。只要你微微拱背，收紧核心，骨盆正对地面，你就先去踢。谁一开始就能做好呢？只要你别先太多胯，在每次后踢腿的过程中，感受臀大肌和上臀的撕裂，标准的胯正对地面是最好的。这组动作真的可以实现边练边看手机，练完了人麻了，臀也炸了，太绝了。臀圈其实我更推荐粉色，它更适合新手入门，绿色很紧，新手用起来会吃力一些，反正不贵，大家按需求选择。先练我放在下期啦，大家快去试试。